学习让我们在有选择的情况下做出选择，而不是在人云亦云、时人替唾中看待我们的人生。如果是，那将是十分可悲的。人会因为无知而变得偏狭，而偏狭的人往往难以接触到光照进来的地方，因为偏狭使人关上了能看到光的眼睛，而那是你的本能啊。